大家好，我们今天看一个快递啊。我看他说什么？吸不出气，品牌故障说明没有摔过，我就是一次没有正常程序，拔出USB 接口再插入电脑就不识别了。我们给它测试一下啊。这已经磁头坏了，这个因为嘎吱嘎吱响了，磁头已经完了。那董哥呢就直接给它拆了看一下，应该它是已经撬过了，因为有撬的痕迹。这种老盘还好点，厚盘比较啊。1801，我的天呐！这种盘呢很难找，磁头很难配。一听到这个盘，一身汗，哎，太可恨了。1823的，好的呢，我联系一下他粉丝，看他那什么。好的，我们今天看一下这个1823的，因为这1283的硬盘呢，在恢复数据行业当中是最难搞的。曾经董哥也发过一个视频，这一个1823的硬盘，找了10几个磁头，最后把数据找回来的，非常的挑磁头。因为这个盘呢，磁头不好配，所以说这个行业当中不好搞。难度最大的就是配磁头，你就配几个磁头，可能这一个磁头300多块钱吧。我们先给大家看一下盘片有没有划伤，如果盘片划伤，这种盘呢就数据就不好出来了。所以小伙伴们千万要记住啊，这个以后不要买这种盘，这种盘很差劲的，磁头不好配，然后盘片质量也不是很好。我们看一下这个。还好，盘片有点轻微的划伤，但是不影响。我不知道能不能看得清啊，有点细微的划伤在表面上，但是应该不影响提取数据的。那好，我们盖上。如果这样盘片没有划伤的话，我们还是可以的。因为划伤没划伤盘片，我们看这个还挺干净。它有可能就是加电次数多了，稍微蹭了一点盘片。但是这数据应该是可以出来的，只是磁头不好配。好的，我们先给它上上。卸胳膊卸腿啊。